是时候表演真正的化妆技术了。最近某节目中，王鸥给工作人员画起了仿妆，短发女孩变身通州关晓彤，欧美风的妆容加上黑长直假发，这精湛的手法，美妆博主的饭碗怕是要保不住了。哇，好像会成功哎！美的呀，美的呀，那美很好看啊，这样。他画这种挺好看的，高级高级，已经出了梨园的感觉了，哇，京剧的那种，可以哎，很妩媚啊。